有一个调料导致我们国家死亡率不断升高，它是危害波及多个器官的隐形杀手。在日常生活中，食盐是我们厨房不可缺少的调料，几乎每道菜都离不开它。然而，它看似普通的调料，却可能会成为健康的隐形杀手。根据权威的数据分析来看，我们国家因为过量食入食盐导致的死亡率居世界第一。食盐过量已经成为威胁我们国家居民健康的重要公共卫生问题。俗话说，我吃的盐比你吃的饭还要多。这句话原本有一点点夸张，但是在某种程度反映我们国家的人对食盐的热爱。根据美国心脏学会杂志发表的关于中国钠与钾摄入量的研究报告，中国居民的食盐摄入明显高于全球推荐的标准。世界卫生组织建议每人每日食用盐摄入量不超过5克，而中国居民平均摄入量却远远高于这个推荐量。此外，国人食用油的摄入量也偏高，推荐剂量为25到30克，糖的摄入量相对比较好，但仍然需要注意不超过50克的限制量。这些数据提示我们，过量摄入食盐不仅是一种饮食习惯，更有可能对我们的健康造成一定的损伤。首先，食用盐的成分主要是氯化钠，里面的钠离子在人体中扮演着重要角色。钠离子负责调节细胞外溶液和渗透压，维持体液的酸碱平衡，稳定血压，以及参与能量代谢等关键生理过程。然而，当钠摄入过量超过身体所需要的时，对多个脏器和系统造成严重的损害。第一个，心血管系统，比如导致血压升高和心脏负担增加。过量的钠摄入会导致体内水分储留，增加血容量，从而导致血压升高。长期高血压会损伤血管内壁细胞，导致血管壁变厚、弹性下降，甚至引发动脉粥样硬化。此外，过多的钠离子会导致细胞内外的水分失衡，增加心脏泵血的负担，显著提高心肌梗死、心脏衰竭之类的副作用。高盐饮食是导致我们国家心血管疾病高发的重要原因之一。第二个，肾脏。肾脏是调节体内的钠平衡重要器官，如果你吃的钠太多了，肾脏就需要分泌更多的尿液来排出多余的钠，这个过程会显著增加肾脏的工作负担。长期高盐饮食可能会导致肾小球高压，诱发慢性肾病甚至肾衰竭。此外，高盐饮食还会增加尿路结石的风险，因为排钠过程中的钙离子也会被带走，导致尿液中的钙浓度升高。第三，胃部。高盐饮食可能会增加胃癌的风险。高盐饮食对胃黏膜的损伤不容忽视，腌制食品烧烤、高盐食物中的高渗透液会直接刺激和破坏胃黏膜，增加胃炎、胃溃疡的风险。长期高盐饮食与胃癌的发病率密切相关，尤其是喜欢吃腌制品的人群，这一风险尤为突出。还会影响大脑。中国居民膳食指南研究报告指出，高盐饮食显著增加脑卒中的发病风险。过量钠盐摄入会导致血管壁损伤和血压波动，增加脑血管破裂、堵塞的可能性。此外，研究还发现，高盐饮食可能会通过影响脑血流和神经元的功能，直接损伤记忆力和认知功能，且这种影响与血压高低没有关系。这就意味着，即使血压正常，过量的食盐也可能悄无声息地损伤大脑健康。第五点，皮肤。水分流失会导致皮肤老化，如果盐吃多了，会破坏血液的渗透压平衡，导致体内的钠离子浓度升高，身体的水分流失加剧，皮肤因此变得缺水，逐渐失去光泽，变得粗糙，甚至出现更多的褶皱、色斑。长期高盐饮食还可能加速皮肤老化，使皮肤看起来更加暗沉无弹性。第六点，骨骼。肾脏在排钠的同时，可能会带着更多的钙，食入的盐越多，钙流失越多。如果日常饮食中钙摄入不足，长期高盐饮食可能会增加骨质疏松的风险，尤其对中老年人来说，可能会导致骨头变脆，容易骨折。所以高盐的危害不仅局限于单一器官，而是对全身多个系统产生连锁反应。比如高血压可能会引起心脑血管疾病，肾功能受损进一步加剧水钠代谢紊乱，而钙流失则可能导致骨骼健康恶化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这些危害往往是渐进式的，短期内不容易察觉，但是长期积累可能会导致不可逆的健康问题。食盐虽然是生活中不可或缺的调料，但过犹不及。过量摄入食盐不仅危害心血管、肾脏、胃部、大脑和骨骼健康，还可能加速衰老，增加代谢的风险。通过科学的控盐，我们可以显著降低这些健康风险，迈向更健康的生活方式。